好棒，你们是吧？国语的朋友，我刚刚可是听到你们唱广东歌《喜欢你》，唱得那么如此的标准，我真的觉得你们棒极了。所以我打算教你们讲广东话。我教你们讲我的名字，好不好？我教你们讲六个字。首先跟着我说。邓紫棋，我爱你，我爱你，谢谢。非常的开心，今天晚上在这边跟你们玩得非常开心，因为，其实这一个场馆非常好的一点就是，我真的把你们每一个人都看得非常的清楚，而且。连你们讲话我都听得超级清楚，所以我其实听到很多人讲广东话，对不对？我非常开心能够就是把我的音乐来带来澳洲这边跟你们分享，因为六年之前我刚刚出道的时候，我根本就没有想过那么快能够来到澳洲开属于自己的巡回演唱会。这一次来到这边，我觉得是心情上面很大一个放松，因为澳洲我真的非常的喜欢，而且我想要告诉你们，你们这里的牛肉真的超级好吃，真的。我在香港常常去那些澳洲牛肉馆里面吃那些澳洲牛肉已经觉得很好吃，结果来到这边我觉得什么东西都不用沾，可是就是很多汁。超级喜欢这里，我是很想要留在这，所以你没看到我一直在讲话都没有想要上去表演吗？我真的非常的不想要离开，因为我真的太舍不得你了。可是呢，还是需要把最后的一些歌曲送给你们。我问你们，你们想听什么歌？睡公主，睡公主。等一下，我一句都听不到现在。你们想听什么歌？我的 uncle 让你们来选。我真不知道小苹果怎么唱。等一下，有一首歌呢，我觉得特别特别有意义，今天在这里很想要送给你们，因为今天晚上是非常特别的一个晚上，大家从一开始非常的慢热，到现在你看你们非常的热情，这就是音乐的魔力，我真的非常的感谢音乐让我们能够在这里相遇，所以今天晚上绝对是我一辈子里面非常重要的其中一个回忆。